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生活百分百。我们今天为大家请到的嘉宾是南湾医疗健保服务公司的业务代表庄礼川。嗨，主持人你好。大家观众朋友大家好。好，那我们今天请庄先生来呢，就是想跟我们介绍一下哈，这个老年人在美国获得这个红蓝卡的时候要注意些什么。大家65岁的亲朋朋友们呢，如果他们是美国公民，而且在美国工作了10年，有40点数的人家呢，都会拿到那个红蓝卡。红蓝卡呢，就是federal 的，是联邦政府的。那有红蓝卡之后呢，有 Part A、Part B 的话，一定要参加一个医疗保险。因为呢，红蓝卡不是医疗保险，要参加那个医疗保险，但是医疗保险呢有很多种，很复杂，不是每一个人都了解的。那我们想知道，刚才你也提到有这个 Part A、Part B， 这是个什么东西 ？Part A 呢是住院的费用，Part A 是免费的，因为我们在美国工作10年啦、40点啦。每一年我们都有付税嘛，所以呢，那 Part A 是免费的。就如果在美国工作这么长时间 了，足够了，对，那你这个 Part A 就是免费的，对，就是给去医院的费用，对，那 Part B 呢 ？Part B 呢，就是看医生的费用 ，OK， 这个是要月费的，而且每一个人的月费呢都不一样。因为每一个人的收入，每年的收入都不一样嘛，所以呢 ，Part B 是要月费的， okay， 而且每一年的月费呢都增加，又是在电话的，是联邦政府的规律。那庄先生刚才我们也说到，就说比如说他这个到了65岁的年龄了，那自动有这个红蓝卡的时候。那刚才您也说到了，这个红蓝卡并不意味着你就有健康保险，这是个什么关系 ？OK， 因为联邦政府的红蓝卡呢，只是付80%而已，还有那个20%呢，那我们就要登记参加那个医疗保险，那20%、80%加起来才算是100%嘛。有的朋友会说了，我虽说已经65岁了，可是我的身体很好啊。对吧，我好像不怎么需要见医生，那我有必要去参加这个吗？去买这样子的保险吗？所以年轻的人刚拿到红蓝卡，他们很健康啦，从来都没有去看医生，所以呢他们不知道，没有参加什么医疗保险。对呀，这个是一种他们错误的观念。所以呢我们保险公司呢就是要帮助大家解释给他们听，为什么他们要参加这样的健康保险。譬如说他们65岁啦，拿到红蓝卡啦，那没有参加什么医疗保险的话，3个月之后呢没有保险就会被罚款10%的。而且他们没有参加什么医疗没有买药的 Part D 的，也要被罚款1%。那庄先生，那他如果拿到了这个红蓝卡了，要去买这个健康保险，那有一些什么样子的选择呢？有，而且呢有好多不一样的选择。而且呢在市面上有好多不同的保险公司，每一家公司的计划呢都有不一样的利益。OK， 目前来说呢最大家最喜欢的就是那个叫做优势的计划。那我们英文说呢就是 Medicare Advantage Plan。这些 plan 呢也有好处也有坏处。另外呢也有那个叫做 Medicare Supplement 的补充的计划。这些补充的计划当然呢也有好处也有坏处。而且呢譬如说有一些人呢他们不介意付那个月费的话，那个 Medicare Supplement 或者 Medigap 的话呢，对于他们来说就比较方便，比较好。方便在哪里呢？因为呢，譬如说他们时常到做生意啦，到外州去啦，
那他们参加这个 Medicare Supplement 的话，在外州都可以用。哦，但是呢、Medicare Advantage 的话呢，就是在当地用而已。Medicare Supplement 呢，就不包括 Part D 买药的部分，但是 Medicare Advantage 呢，大部分的都有包括那个 Part D 买药的。哦，这样子，那的确是哈，这些计划非常的不一样，而且你可以自己去搭配，对不对？对，可以自己选择。哪个计划适合我们，那我们可以决定，可以选择。对。OK， 那选择的这个空间大吗？就是说，是不是有很多你都可以考虑的呢？对，而且呢，是每一年转换期的时候，我们才可以登记参加的，不是每一个时候都可以。除非那些除非那些刚满65岁拿到红蓝卡，那个时候他们马上就可以登记参加。OK， 您刚才是说是每年对什么有限制呢？就是转换期的时候，每年呢就是在10月15号到12月7号那段时间呢，就是转换期。转换不同的这个计划。Yeah, 譬如说今年我们用这个计划Medicare Advantage， 我们觉得不适合、不好、不喜欢。或者什么原因，那你得用够一年。那在转换期的时候，那我们可以选别的计划。OK， 好，那庄先生，我们要稍作一下休息，回来的时候呢，继续跟我们解释一下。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回到《生活百分百》。我们今天的嘉宾是南湾医疗健保服务公司的庄先生。嗨，主持人你好。庄先生，我们回来哈。那我们刚才讲到了这个65岁的这个老人家呢，都可以自动的就拿到这个红蓝卡。那拿到红蓝卡以后，您刚才提醒啊，就说你一定要去买保险啊，如果不买保险，3个月以后就会被罚款。那我们刚才也提到有一些不同的选择，我觉得那选择真的是蛮复杂的哈。那就说老人家要买了保险，这些不同的选择每年又都在变化。那您再进一步跟我们讲一讲，都是一些什么样子的选择呢 ？OK， 每一年呢，每一家保险公司都有变化，利益啦、收费啦、自付额啦，什么都有改变。所以呢，我们代理人也要每一年都要继续读书啦、考试啦、通过啦，才可以继续做。你们要每年都要考试，才可以帮助大家有需要的老人家。OK， 就是这样。那就说什么地方大家真的是最需要帮助的？最需要帮助的就是那些拿到红蓝卡了，但是呢，他们的收入又不太多，因为每个人的情况都不一样嘛。有的真的很有条件申请那个白卡，但是他们不知道，没有人帮助他们，所以呢，我们就是如果有需要的话，他们来找我们，我们都可以帮助他们，教他们怎么去申请那个白卡。那刚才你也提到，就是如果他有这个收入低到一定程度，他可以去拿那个白卡。那跟我们解释一下白卡是怎么工作 ？OK， 白卡呢就是低收入给那低收入的人士了。譬如说他们单身一个人的话呢，他们的收入或者银行的户口呢有一定的限额，不可以超过了。如果一对夫妻的话，当然也有限额。如果超过限额的话呢，那他们就不符合条件申请那个白卡。那大概的数据？大概的数据呢，就是单身呢，大概是12000多吧。夫妻两个人呢是18000多。OK， 就是他的年收入在这个水平线上，如果低于这个呢，就能够拿到白卡。对，这样子。那还有什么样的人可以享受这个计划？如果那些红蓝卡呢，并不是65岁的人，有一些呢年轻的，有伤残啦，或者有肾病啦，就是 end stage renal disease 的话呢，
他们都有条件拿到红蓝卡。嗯 ，OK， 啊，那如果他们有红蓝卡啦，那又有条件申请白卡的话呢，那对于他们这些人来说呢，当然是最适合了。对，基本上就是免费了医疗， yeah， 是不是这样？对，而且呢，但是他们不知道怎么做，嗯，怎么申请啊。所以呢，如果他们来找我们，我们都可以帮助他们，帮助他们怎么申请，教他们怎么申请。嗯，因为呢，每一年每一家保险公司都有新的可以说是产品吧，医疗产品，嗯，那每一年呢都有改变。但是如果那些老人家啦，或者他们已经登记参加啦，觉得那个医疗保险对于他们来说还蛮适合的话呢，他们就不用做什么，继续用。嗯，但是如果他们要换的，都可以。Yeah， 觉得如果说不满足这个需要了，比如说突然有病情发生了，得了重病了，或者说突然需要吃很多的药了，是不是在这样的情况下就可以考虑更换一下计划？如果这样的情况呢，可以说是special enrollment 特别的转换期。嗯，呀，比如说他们只有红蓝卡，现在呢又符合条件拿到白卡了，那申请白卡批准的话，那又马上就可以转换别的保险公司，如果他们觉得需要的话。这样的情况下，嗯，那还有一个情况哦，庄先生，如果他的那个低收入哈没有到，他高于低收入，但是他的确收入也不多，那还有一些什么别的可以得到帮助吗？他们可以申请那个辅助计划，就是给买药的low income subsidy， 那这样的话，如果他们符合条件，那他们买药呢就不会价钱不会太高了，不会到说负担不起。给我们举个例子，会是什么样？ OK， 比如说那药呢，非处方的药当然是很便宜了，但是有一些呢是名牌的药就很贵了，如果太贵的话，他们负担不起。如果他们符合条件申请到那个低收入补助的话呢，那个药的药费就会减低很多。嗯，对于他们来说呢，是一个好的帮助。那来跟我们介绍一下你们公司的服务，那大家如果去找你们会有一个什么样子的服务 ？OK， 我们公司帮助大家都不收费的，所以这个是一个好事，对于老人家来说，对，有什么需要找我们，通通都可以帮助大家，不收费。嗯，而且呢，我们公司在北加州，我们在加州有20多个办公室。在北加州呢，我们这附近呢有4个，目前来说有4个办公室，就是2个在三藩市的华富啦，日落区啦，一个在 Oakland 啦，一个就是在 San Jose。嗯，而且呢，我们公司又增加了一个办公室在 Daly City。如果你们有去 Daly City 99。Ranch Market 的我们的办公室就是在那附近。OK， 那庄先生是不是就是说，如果说老人家有需要，直接去你们办公室就好呢？当然可以啦，他们可以打电话找我们，那我们的代理人呢，好多都会讲广东话啦、国语啦，有什么需要，我们可以帮助他们，他们到我们的办公室可以，或者有一些老人家呢。不方便出门啦，或者什么，我们可以预约到他们的家里做家访，帮助他们都可以。那太好了，而所有的这些资讯呢，这些服务都是免费的，对。OK， 对，这真的是一个很好的服务哈。那老人家，哪怕您还不到65岁，是吧，就可以开始准备啊。那加入这个计划以后呢，如果您有什么问题，那可以直接找这个南湾医疗健保服务公司庄先生。我们的电话码呢是888-833-1017，随时打电话跟我们联络，或者上我们的网址也可以，就是www.
sbhis.net、嗯、上网就可以。那庄先生是不是打那个电话就有人讲中文呢？是不是能直接找到您呢？没有，我们可以要求说要讲什么话、嗯、那我们就有人可以帮助，就可以连线什么、嗯、OK， 那太好了，好，谢谢你，谢谢您，好，谢谢大家的收看、嗯。